事出世间法，要用什么样的心态，你才能真正求得呢？真诚恭敬。为什么？古圣先贤传的是心法了，是从自信里头流露出来的。你要不是真心，你怎么能给他相应？你接受不到啊。他是真心，我是妄心，我们这两个心不一样。妄心怎么能够知道真心里头东西？真心知道妄心的，妄心不知道真心。我初学佛的时候，老师勉励我们年轻这一代要发大心，弘法利生啊，续佛慧命啊。这个跟中国古人所说的为往圣继绝学，为天下开太平是一个意思。续佛慧命，弘法利生。同样意思。说很简单的，做可不是那么容易事情啊。老师勉励之后的分析讲给我们听。他说我们不谈佛法，谈世间法。你对世间法不通达，你不能救世啊！世间法不说别的，单单讲中国一部书，乾隆年间编的这个《四库全书》这是中国一部丛书，你一生能学得了吗？我们听了就呆了。你要学不通，你能做到集聚学吗？你能做到续佛慧命吗？这事实摆在面前，在佛法里大藏经学佛要通佛法，要通事法，通佛法其理，通事法其机，事出世间法都要通，这才行啊。那我们想想，真的做不到啊。老师说真的，确实是做不到，做不到还得要做。用什么方法做呢？老师传我一个方法，四个字：至诚感通。通吗？事出世间法都要通吗？用什么方法通呢？感应，求感应。用什么来求呢？诚，真诚啊，真诚到极处就感动了。这是头一个，你要具备这样的心态，真诚到极处。